嘿呦，我是 Chris 柯南大叔，又到了分享骑车日志的时候啦。这次我不骑外面，这次就待在市区，跟大家分享一个台中美食好去处。那这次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间在北区的日式料理，靠近五权路、中港路，是间连装潢都别具风格特色的店家。在享用美食的同时，爱拍照、爱发动态的朋友，这边我觉得是必来的口袋名单。从中清路水南过来，骑车大约15分钟路程。特别要注意一下，虽然店门口就有停车格，但是路口不宽，停车也不太容易。如果有事先定位，记得提早出门，以免错过时间。我个人的话会比较建议骑摩托车来，如果要开车的话，可能附近先找好车位，再步行过来会比较合适一些。信兵卫手作冻饭寿司。OK， 如果有注意到标题的话，就会知道我们今天要来用餐的店家就是信兵卫。信兵卫从门面到店内的装潢都很有味道跟特色，第一次来这边要错过也很困难，非常好找位置。大叔今天是第一次来这边用餐，也没有定位，填写完资料就等柜台人员唱名带位。座位区的话，店外有位置可以坐，内用的其中一边有大桌，可以容纳比较多人。大叔今天坐的位置是比较适合1至2人的座位区，这一区的位置偏小，如果后面有人要经过，要往前稍微闪一下。另外就是跟旁边用餐的客人也会靠得比较近，不过其实大叔并没有很 care 这一点。点完餐之后到柜台先结账，然后就可以回到座位区等待。用餐附有小菜、辣毛豆以及麦茶，可以在等待的时候稍微解解馋。炙烧比目鱼沃沃，那个不是大叔我在装可爱用叠字，是店家菜单的品名就叫沃沃。总共有3罐，怎么不干脆叫沃沃沃？好，我们还是来认真介绍食物。炙烧比目鱼一直是大叔的最爱，丰富的油脂炙烧出香气，在嘴巴里面化开，吃下去是满满的幸福感啊！超载炙烧干贝鲑鱼卵冻，嘴巴还在跟比目鱼拉鸡的时候，另一道菜已经来了。看名字跟摆盘，不难感受到店家营造的浮夸感，还会贴心提醒要拍照。好的，大叔我也入境随俗一下，先拍再吃。中规中矩的干贝好吃，夸张的是鱼卵，硬是要满到盘子都是。除此之外，个人是觉得饭量有点多，整个碗公下面都是。如果嗑完一整碗的话，可能没有多少空间再吃其他东西。这对爱吃饭的人来说是个好消息。12个帮你加3点，这边是一个鲑鱼肚切切。鲑鱼肚切切 ，God， 叠字会让我词穷。大片厚切，但不是我爱的那种。我个人比较倾向于中小片的吃法。摆盘依然是看点，这道我觉得中规中矩的好看又好吃。鲜鲜鲑鱼肚味噌汤，看来今天我点的都是叠字菜。这就是一道味噌汤，里面有鱼肉。之所以这样说，是因为我角度没抓好，没拍到里面。汤倒是很好喝，
尤其是里面的鲑鱼肚，那个油脂香啊！这道汤也是喝了会觉得惊艳的一道，很可以。干贝茶碗蒸，滑嫩像布丁一样的茶碗蒸，吃得到鲜甜味，加上一颗我爱吃的干贝，中规中矩的吃到不错吃的点心，让人不自觉一口接一口。今天我总共点了一个冻饭，一份生鱼片，一个茶碗蒸、味噌汤、握寿司跟一杯饮料。个人最推荐的是炙烧比目鱼握寿司，还有鲑鱼肚味噌汤。冻饭部分，饭真的蛮多的，吃完超撑，还在现场坐了一会，等待消化。总结来这边的心得，装潢氛围都很有味道，有加分的作用，适合拍照打卡，带女生来也很适合。菜色摆盘浮夸有特色，可惜胃容量没那么大，不然都好想点来试试，有点相见恨晚的感觉。这间店还是客人介绍给我，我才知道，亏我是个喜欢日式料理的爱吃鬼。如果大家对台中有推荐的日本料理，记得底下留言推荐给我。这集的骑车日志就介绍到这边，我是 Chris 柯南大叔，我们下次见。